感谢观看，远观看此视频的您，永远健康、幸福、快乐。增广贤文清课本，增广贤文曰：妻贤夫祸少，子孝父心宽。这话有点土，但也有点实。人的性别或有男女，人的秉性则善恶无尽。宋摹本国国夫人游春图高阳公主，653年，著名帝王唐太宗李世民的女儿。唐太宗太喜欢这个女儿，溺爱就在所难免。女儿都是人家，皇帝的女儿也不例外。高阳公主长大，自然要嫁人。高阳公主的嫁人就叫嫁祸于人。唐会话高阳公主当然不能随便嫁人，太低料皇上放不下这个面子，房玄龄为梁国公、关中书令、尚书左仆射、司空等职，皇帝叫女儿门当户对，最多也不能对到这个份上。房玄龄的二儿子房遗爱就这么娶了高阳公主。高阳公主嫁到房家，首先就让房家鸡飞狗跳，儿媳妇自然有公婆，公主却没有这种意识，对公婆不敬，老爷子房玄龄也能忍呀，毕竟在官场混了几十年，这种事也就算过去了。唐三塔西马女友，接下来高阳公主就要人命了。驸马房遗爱在家是老二，大哥名叫房遗直。按照封建宗法制度，房玄龄的爵位或有长子继承，这就没有房遗爱的分量。如果大哥死了呢？可惜他没死，不死就想办法让他死。高阳公主说房遗直竟然对自己无礼，调戏公主就不是调戏妇女那么简单了，这杀头已是客气了。好在老房家人脉广，皇帝李世民也不糊涂，公主要害死人的主意落空了。公主与和尚房遗爱娶了公主，官帽子有料，绿帽子也来了。高阳公主与和尚通奸，这和尚可不是一般人，长得帅更有才，这人叫辩机。西游记中唐僧西天取经带的是孙悟空，实际上唐僧的原型是玄奘，玄奘最得力的助手就是辩机，大唐西域记的执笔人实际上即是辩机和尚。公主的眼光还真的不俗，高阳公主与和尚辩机私通的事被曝光，老房家脸面无光，唐太宗这脸也没处放。唐太宗气得不行，女儿舍不得杀，杀辩机来消气。高阳公主身边的奴婢一共数十个，也就这么单撂刀下鬼，公主闹出几十条人命。高阳公主还不算完，高阳公主装神弄鬼，让叶婷领陈玄运推演新秀行巫蛊窥天象，这啥意思？就是心怀不轨，要谋反。永徽四年653，长孙无忌发现高阳公主夫妇参于京王李元景谋反案发，老房家遭受灭顶之灾，丈夫房遗爱被诛杀，高阳公主自己被赐死，连自己都玩完，这女人也太能闹腾了。公主再次感谢，喜欢的可以订阅哦，感激。